3, 2, 1, action! Anu! Diberikan Anu! Hey, 老舅！ Hey, 老林，好久不见！早安，我亲爱的朋友！祝你有美好的一天！早安，祝你新的一天好运连连！宝贝啊，怎么？你觉得我今天的妆好看吗？好看，当然好看啊！你的脸怎么？现在流行吗？我想开一个户口。OK， 在你开户口之前呢，我们需要确认一下你是不是 robot。棒。所以你需要通过以下的测试，请指出白痴。哎，你们懂星星多重吗？多重？八克。怎么了？因为星巴克。咯，哈哈哈，好笑。哎，老板你好，欢迎光临，买衣服吗？你看这件，老板，哇，quality good good 啊，而且我们今天有 special promotion， 买一送一。Bien price。一件50块。哎，怎么你看起来这样伤心？我的阿妈她昨天去世了。我都不认识你们，这么一直跟着我，因为你很美呀，所以我们 follow 你咯。每天在那边拍拍拍，你以为你自己很美咩？做作，有种就收你脸啦！每次总用家里来算人。我老魏，我很不喜欢那 Madison 啊。是啊，哎，不要讲了，不要讲，他来了，他来了。哎，我新剪的头发好看吗？这个是我刚才吃的饼干，这个是我刚买的 burger， 这个是我刚才家里拿的大便纸。我跟你讲，我很不爽那个罗伦啊，算命人来的，在别人面前一个样，在我们面前又一个样，假的要死。喂，他坐你旁边了，你不怕听到啊？哎呀，不用怕的啦，他听不到的啦，他又不是我的 close friend。我听得到。真的是没有想到哦， Dennis 是这样的人啊，周文墨这样好的人。哎，对啊对啊对啊，你走三进啊，跟他前女友复合了啊。啊，他跟前女友复合了？不是不是，他跟他的右手复合了。棒。早安，祝你幸福阿康。早安，祝福你开开心心，你即使要还我钱。哈哈哈哈！每天在那边拍拍拍，你以为你自己很美咩？做作，有种就收你脸嘞！每次只会要死。我真的是没有想到，连你想是这样的人啊！怎么怎么了？他他他！先生先生，这是我们公司新推出的产品。这个，对不起，我只给我5秒钟。你看这个肉，它看似像鸡肉，可是你看。其实不是鸡肉，你看这猪肉，其实它又不是猪肉。哎，先生，先生，现在我们已经推出了全新 iPhone 12，对不起，我们自家值只需要5299，每个月只需要229块。那为什么？哈，